Detention Center， 然后陪朋友来参加从绿卡申请成为公民的一个宣誓的活动。那整个过程我们从早上的11点到现在已经下午3点了，所以我现在非常的饿。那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从右边看出去就是 LA 的 Convention Center， 现在外面有很多从会场准备离开的人。然后我们再往左边看过去呢，有个红色的字写的 Staples Center， 那边就是 LA 很有名的，它会举行像 Lakers 的球赛、Clippers 的球赛。所以今天天气很好，那我们来到 LA， 我就想带大家跟我一起到处走走。下午3点，然后我们还没吃饭，所以我们先去吃饭吧，走。
大家今天已经是隔天了，因为不知道后来吃到一半的时候那个相机就没有电了，所以没有办法完整给大家拍完所有的菜肴。那天后来总共吃的是14道料理这样，那我觉得以那个价格来说稍微有点小贵，但是凡事总有第一次嘛，所以我觉得尝试以后总是好的。如果你问我说我会不会常常再去光顾呢，应该是不会，因为我觉得对我来说价格还是稍微偏高了一点。然后今天这一整天我觉得用这个vlog 的形式跟大家昨天一整天我觉得用这个 vlog 的形式跟大家分享我的生活，我觉得还蛮有趣的，不知道你们喜不喜欢看这样的分享，如果你们喜欢的话拜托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手有点酸，换一下。有什么你们想要看我分享的主题啊，什么样的类型或是食物挑战之类的也 OK， 所以来吧，那我们下期分享再见，拜拜。